始学说，我们是不是可以以一般人的角度为台湾做点事情？也开始筹备荒野保护协会，然后开始成立然后到今天在台东有些伙伴然后在全台湾各个地方，在全世界各个地方都有些伙伴。我想这是也来自于一个读书会，来自于人与人之间的相遇。大部分的朋友都是今天第一次见面可是基本上我们可以有这样机会在这边相遇在一个这么温馨的一个场地里面可以相遇，其实真的都累积很多因缘才有这个机会。因为在这个浩瀚的宇宙、这么漫长的时空里面，我们刚好可以在这个时间点，在这个地方可以相遇，其实真的都是累积过去多少的我们讲佛经上讲，对，同船共度都要500年的因缘，对不对彼此错肩而过都要累积多少的因缘？所以基本上我们很多因缘才有这机会相遇，这样累积我们过去很多的因缘才有机会相遇，所以我们这次虽然是初次相遇。却是久别重逢对不对？好，所以这句很棒的一句话是我自己很喜欢的，说世界上所有的相遇都是久别重逢。所以我想也是今天来这边跟各位久别重逢。电视机，我觉得是家里最大的违禁品，对，限制级的违禁品，电视性尤其是对不对？所以我们要主动选择。如何我讲情境就环境的准备是非常重要的。环境包括实体环境，包括虚拟的，还是讯息来源，还是会有虚拟的。这边做个简单调查，在座家里没有电视机的请举手，没有电视机的，才2位而已，3位。OK 吗？其他都有电视机。因为我家从孩子出生之后，家里就有电视机的东西，就没有电视机的东西。为什么没有电视机？我写过很多文章，说然后包括很多人担心说，没有电视机，孩子没有世界观，没有什么，这些都没有问题。我很多文章写过，我就先不讲。我先讲小八卦。然后在台湾有一个非常出名的基金会，叫做毛毛虫儿童哲学基金会。有听过的请举手。这么少，我也没有听过。其实基金会这20年来都要推动绘本的阅读，他认为孩子是可以做哲学思考的，所以他透过绘本，透过讲故事来让孩子思考人生问题。这群他们基金会创办人杨茂秀教授，就是住在我楼下。然后，他们去年暑假的时候，他们毛头儿童哲学基金会办他们的干部训练，就在我家办。然后去年暑假他们他们说干部训练就在我家上课。因为暑假，我还是那时候前年那前年的事情，我还那时候考完基测。要上高中之前那个暑假，然后暑假他们在家，我就跟他们讲说，好像是去年，好，他在讲，我说，你们一起来听课，我就跟那群讲东西，做讨论嘛，然后那天，这30几个运动坐在那边，然后小孩都坐在最后面。上完课，其实这群学哲学的都很麻烦，对不对？大家知道吗？学哲学都会很。我会挑一些问题做思考，然后我们在演讲的时候，其实演讲说口语化，讲话比较没那么周密嘛，对不对？就嘴巴讲有时候会比较夸张，没那么周密。所以讲完之后呢，他们就会挑很多问题来问来挑战，对不对？我们讲的东西，他会来挑战来做讨论。然后问了几个问题之后，他们忽然有人举手说，因为其实他们这些人大部分都有看过我文章，看过我书。想到来到现场，对不对？我们还就在利用这个机会来踢馆，对不对？还有他都学儿童教育的，学儿童哲学的。既然我一个业外的人，对不对？在那边写文章，在那边输出他们总是有点觉得说，想来来到现场直接质疑，问一些问题这样。他们说，他们可不可以直接问孩子问题？然后孩子跟在后面嘛，直接问孩子问题，是不是可以？我写的真不真实，对不对？有没有问题？直接问孩子。我说没问题，直接问孩子。于是就30几个人就回过头去对孩子，还坐最后面问他问题。最后一个人举手问他说，就直接问孩子说：“你们从小出生之后，家里都没电视机，你们会不会觉得被父母亲剥夺看电视的权利？”哇，你看有多理解，你看。问孩子说：“你看我们这群人帮你仗势，爸爸妈妈不让你看电视，你会不会觉得被剥夺了看电视的权利？”哇，这样一问。
就我们的双胞胎女 ，B 宝还在想的时候，B 宝就直接回答了。B 宝就说，所谓剥夺是本来拥有被拿走叫剥夺，我们一出生家里就没有了，说我们没被剥夺。我一听，帮爸爸报了电子组。前面我一直被他挑剔，对不对？前面我一直被他挑剔，认为他们同样用哲学话来挑剔嘛，用剥夺定义，对。剥夺是拥有被拿走叫剥夺。他说我一出生就没有啦，所以没被剥夺。不过其实我们孩子会讲这句话，是因为他们自己其实很享受家里的这个，很享受，所以他们很快乐的或者很用这样回答嘛。如果觉得很委屈，就趁这个讲，对不对？他真的享受。为什么享受？其实他们到读一出生家里虽然有电视机，可是他读小学的时候，3、4年级、4、5年级就常常有机会去外婆家啦，或者外婆家啦，爷爷奶奶家或者是亲戚朋友家，然后去的时候，当然也会看电视嘛，所以他们也会跟着看电视，就是到别人家的时候，别人看电视跟着看，他们才发现说电视怎么这么无聊，电视怎么剧情进展这么缓慢，这么矛盾，根本受不了。说漫天连续剧也好，什么东西啊，那都是很高，因为我们在家里虽然没有看电视，可是我们都是透过看影片挑选过的，所以那质感跟那个逻辑性都很高的，密度是很高的。虽然已经很习惯看很多高质感的东西，然后再看那连续剧，觉得很无聊，很不合理喻，很不合逻辑啊，根本受不了。所以后来到小学4、5年级，只要到朋友家或到亲戚家，都会带很多的小说。别人在看电视的时候，赶快在旁边看小说，这样。所以其实意思是说，环境的塑造是大人真的更重要的。塑造好之后，其实孩子就会在里面去成长。所以我们都帮孩子塑造一些环境，然后这些是我这些人写这么多书的很大很重要的原因。我想这是孩子朋友的交往，所以我很鼓励大家让孩子参加一个好的团队。台东有旋风团，真的有机会参加是最棒的，因为那个氛围是很重要的，还是伙伴的来源。我想这底下有机会我们会再提一下。那么下一个问题，因为其实孩子的伙伴跟孩子参加过程中，这是非常关键的一点，说如何让孩子找到好朋友，跟他一样的好朋友，对孩子成长过程中非常重要。包括也是我们对于预防孩子未来叛逆的很重要的条件。我们要打预防针。所有教养最大核心的概念是，我们要预先设想孩子3年、5年后、10年会什么状况，我们先做好准备。说我们要了解孩子几年之后会到什么阶段会有什么问题，我们要现在先要做预防，你不能等到了之后再来解决，那太慢了。我们精力应该放在陪伴孩子快快乐乐的成长，而不是每天骂孩子、每天指责孩子、每天把他受制裁决，不值得嘛？我们最好是创造好一个情境。他到那个场地会做这样的事情，那我们就陪伴他，而不是不管他出什么状况，再花时间去处理他的状况。所以预先想到3年、5年、10年后每个阶段，然后现在先做准备是很重要。那这过程中，帮孩子找到一个好的团队，一起同质性很高的好朋友，对家长的预防青春期的叛逆是非常重要的。比如说，举个例子。很多家长会对孩子说，会觉得孩子要来要求买什么名牌的鞋子啊，买手机啊，对不对？我们觉得说，为什么要买这种名牌的东西？你鞋子这样鞋子可以穿，为什么一定要穿Nike的7、8千块钱？或是手机可以打电话叫，为什么一定要这么好买？孩子会跟你讲说，因为同学都有啊，对不对？我们会说，别人有为什么你要有，对不对？我会觉得同学有为什么？我们觉得这不是理由嘛，对不对？你说他要求来买什么电玩，买什么东西，他理由是同学都有，对不对？来跟我们要求，这样会说别人有为什么你要有？对，我们就不合理，对。可是假如我们用这句话来反对孩子，对孩子公平，对孩子内心里面，别人有自己要有，这是非常大的驱动力。这驱动力是他自己搞清楚的驱动力。这来自于什么？我们要了解，人这个物种是群居的动物，群居，说人一个人活不下来的。地球上所有的群居动物都有一个共同特性，包括羚羊啊，包括狼啊，
鹿啦，包括各种斑马啦，所有群居动物都是，你只要跟别人不一样，代表你死亡。一群羚羊，只要一只的花色特别深，它一定就被抓。一群斑马，一只斑马脚受伤了，走路起来不便宜点，它一定会被抓的。原因很简单，这些狮子，一群羚羊，它冲进去的时候，假如每一只都长得一样，大家一哄而散，狮子一刹那之间会昏的，对不对？每只都一样，一哄而散，那1、2秒钟昏了头，它就抓不到那么一只了。那假如有一只颜色不一样，第一秒那一只过去就抓到了。所以为什么鱼群要一整群嘛？鱼有没有一整群在一起？一整群在一起，一进去砰，这大鱼看我跑不跑？一整群都一样砰这样。所以为什么整群在一起就是 A 群呢？进去抓什么都抓不到，落单一只一定立刻被抓到，一群什么都抓不到。所以群居动物在演化过程中，他就了解说，你只要跟别人不一样，代表你是死亡。你只要先受伤了，你代表死亡。所以我们在演化过程中，这样几千万年一直演化过程中，我们内心有一个很根深蒂固的对死亡的恐惧，或对生存的欲望，希望我们跟别人一样。不知不觉中就是希望跟别人一样。虽然随着人类进步，我们知道我们人可以特立独行，我们人可以活出自己的不同样貌。可是这是我们在理智上我们可以学到的。那对于一个这种小孩来说，不知道。他的生活圈里面，他的群就是跟他同年龄这群人，他的群就是他跟他同年龄这群人，所以他很担心被别人排挤，他很担心跟别人不一样。所以别人用这手机，他担心我没有用这手机，他就被排挤，代表死亡。然后我们内心根深蒂固是，这样被别人排挤，跟别人不一样代表你死亡。所以他的恐惧他讲不出来为什么，可是他就觉得我一定要，因为别人都有，我一定要。所以我们要了解孩子内心的恐惧。所以我们要先预防。什么叫预防？今天假如我们没办法找到一群好朋友，创造出一群的时候，他唯一的只有到班上是那群嘛。班上的父母假如都是很重名牌，班上父母假如都很重什么的，他就必须跟别人一样。假如他在生活中有一群好朋友，这群好朋友跟他都一样，他就不在乎班上跟别人不一样。他可能说我已经有同一群的人了，所以我有好朋友了，所以我跟你不一样，但是跟你不一样，我有好朋友，所以他就有新的，他自己找到自己群。所以我们要帮孩子找到一群好朋友。所以我自己孩子，很多人觉得说我的孩子很怪啊，真的很怪。不过其实我们孩子从小都不太跟别人不太一样，然后跟他班上活得不太一样。他可以在班上是很自在，当班长啊，当国安生啊，干嘛的？因为他从小在学团里面认识一群好朋友，而且好朋友跟他都一样，跟他都一样，重视穿着，或者每天都脏兮兮的，对不对？他每天都去爬山，准备干嘛？都对他讲说，他觉得我跟他我都不无所谓，我还可以做自己，因为他自己有好朋友，所以这是蛮重要，这个蛮重要。但孩子慢慢长大，他慢慢觉得自己感受到自己跟别人不一样。我们要从孩子幼稚园、小学阶段就帮他找到一群生活的好朋友，而且好朋友一方面可以让他觉得有一群人，他有一群朋友，那同时这群朋友假如凑近一起认识的话，可以去除掉成长过程中青春期有很大的麻烦。假如我们这一步没有做到，还到青春期，他一样需要找好人是群友，需要找到这一群。所以在他自己找到这群我们都不认识的话，很麻烦。对，我们都不了解、不熟悉，我们反对更糟糕。我们反对，我们觉得他的好朋友某人有问题，我们反对跟他交往，这就造成亲子摩擦。所以我们要提前预备好，我想这是我所有的概念都我们提前准备好。重点是3、4、5年级，为什么特别强调这几个年级？原因是，因为在孩子幼稚园全部都我们操控的，而且这个阶段的孩子，我们可陪伴孩子，孩子都不愿意跟我们在一起，所以我们跟他一起读书，因为他是喜欢跟我们在一起而看书，而他还没有办法在学到书里面多大的乐趣，因为他的阅读还是不太会自主。而到小学3、4年级之后，他已经慢慢变成一个独立个体，他也知道自己跟别人不一样，有独立个体，他同学越来越多是同才，所以这个阶段，你如何让他可以感受到阅读的乐趣，或者阅读对他生命中形成他对阅读的渴望，是这段很重要啊。
因为这个阶段我们没有注意好之后，他就给同伴吸引，那同伴就喜欢做什么就会做什么，就离开了，就蛮可惜。所以我的做法是在这一段的时间，我们要做好几件事情啊。首先对孩子来讲，我们先以孩子角度来讲，你要让孩子感受到阅读真的非常棒。讲非常棒的原因是来自于，他可以假如他可以知道说，他生命中很多的困惑，很多的彷徨，原来书里面都讲到了，或者是说他心里面很多那种情绪，原来可以被别人理解，被书里面的作者给同理理解。就当他可以体会到这一点之后，他就觉得哇，原来就就像我们大人哦，我觉得阅读最棒的一个时刻哦，阅读最棒的时刻不是开卷有益。去开卷有益，当然我们大人都很容易用开卷有益来觉得说阅读很棒，可是其实阅读最重要的不是开卷有益，最重要是眼卷的时刻是最棒的。眼卷，当我们看到一本看到很激动，看不下去了，很想为他喝一大杯酒，或集结赞叹，这是最棒的时刻。为什么？就我们书中的某一些观点、某些角度，让我们觉得非常有共鸣，就觉得非常激动，这是最棒的时刻。同样的，对孩子来讲，当孩子看那本书，看到他还没看完，就急着想来跟你分享故事的剧中的情节，这是最棒的时刻。比如说，孩子书没看完，看到不然就非常激动，想跟你讲说书里面怎么讲，书里面怎么讲，这是最棒的情境。说他可以感受到书里面原来那么可以让他心里面是可以有共鸣，或者说他心里面很多很复杂的情绪，自己都没办法去理解。可是看书里面，看书之后，书可以去让他觉得很被抚慰的感觉，很被同理到的感觉。他心里面有很多困惑，原来书里面可以有讲到，所以他就能够进入到书的世界。换句话说，我们让孩子能够进入到书的世界，所挑的书的种类一定很重要，很重要。最好不要用大人角度去挑，要让孩子喜欢看最重要，喜欢看最重要。我们不要排斥说什么是言情小说、什么科幻小说那些传奇小说不要排斥，只要是书，只要是文字，孩子喜欢看最重要。当孩子喜欢看文本的东西，喜欢看进去之后，我们再慢慢的从生活中来因势利导，来转变。我们先不要用价值判断说这本书看起来没价值，你不好看。我爸爸妈妈介绍一本更有价值的书给你看，孩子喜欢看，表示他这个阶段心里面有某些东西是被他打动。我们如果先透过他喜欢，这提供给很多他喜欢看的书给他，让他进入到书的世界、文字的世界、想象世界。进去之后，即便看再多烂的书都没关系。到一定程度，我们再慢慢从因势利导，一直到当他生活中碰到某些状态，说哎呀，有些更好的书有些书可以让他看。数量够多，我们再找机会他可能在几个月之内、1、2年之内，再找机会让他把质的提升，或是那种性质的转换，再因势利导。我想这是一个很重要。说很多孩子丧失乐趣，就是说，当他到了小学3、4年级，父母亲跟老师推荐给孩子的书都很难看，真的很难看。当然难看的原因是说，第一个他无法理解，就书里面的角度是有大角度去写的吧。大人觉得要教忠教孝，对不对？忠孝仁义信义和理。可孩子是目前没这困惑啊，没有这需求啊，或者是很多大人都把孩子给小学生的孩子，3、4、5年级的孩子，给他看世界名著，这最糟糕的，绝对不要让小学生看世界名著。为什么？为什么我这样讲？有人知道吗？为什么我主张多让孩子看世界名著？我这几年有很多机会去阅读那个什么图书馆协会。图书馆馆长的那种协会研讨会去演讲，或是什么阅读协会，反正台湾很多专业的阅读的那种教授、阅读的科系或阅读的图书馆的那种团体的年会或研讨会，我去做专业演讲，来讲说以家长角度来跟他们分享说如何让孩子进入到阅读世界。那我就很白的跟他讲，跟这些专家跟这些教授们。长时在推动阅读的这些教授，这些图书馆系的这些教授，或者是图书馆的馆长、一线工作人员，
直接跟他讲说，我不主张让孩子看世界名著。为什么我敢这样讲？我用什么观点来觉得说不应该让孩子看世界名著？大家想看看。太远。太高了。太高。OK。具体一点，对，大家觉得文化不同 ，OK。还有一个。时代不同。时代不同，不错，大家没错。今天一本书要变成世界名著，必须符合几个条件嘛？对不对？什么条件？一本书有资格变成经典名著，有资格变成世界名著，必须符合哪几个条件？100年。对，它必须历经时代的考验，对不对？经过时代的考验，成为古代。另外更重要的点是，世界名著通常都是写给大人看的嘛，都是大人所关心的主题，什么人性的挣扎啦、黑暗面啦、爱情啦、背叛啦，对，都是大人所关心的主题。孩子目前生命这个阶段，对这主题是没有同理。好，所以，好，这是另外还有一点，世界名著通常都很大本，对不对？很大本，对不对？很大本，因为它写给大人看嘛。我们要把它变成给孩子看，就变成一个什么？3节本嘛，只能变成纲要，纲要是最难看的。你把一个世界名著变成一个给孩子看的，变成一个纲要、剧情大纲，难看的不得了。今天一本名著可以变成影响到我们生命的原因是说，当我们透过一个故事的氛围的铺陈，对不对？一个剧情的对话铺陈，我们进入到那个情境。我们可以跟着剧中的主角一起冒险，一起进入很多生命中的选择，跟他一起哭、一起笑、一起紧张，进入那氛围，所以他才可以影响到我们生命嘛。而今天把那东西变成一个纲要、剧情大纲，好难看哦，完全没办法影响，而且那主题就是孩子不关心的，只会打坏孩子学习的胃口。理解的氛围，理解好，然后来描述他所关心的主题，才能让孩子觉得书好棒哦，书。很多东西，很多情绪讲不出来的，书都讲出来了。很多困惑，书可以解答的。不同阶段不同的困惑，所以我们一定要挑选到，或者建议到让孩子，我们这个阶段的孩子，他真的若孩子看到一本，他真的非常兴奋的，非常棒的，他通过这本书会进入到这个语境。所以找到那对的那书是很重要。对的是最重要，是孩子喜欢，对，所以一定要让孩子看小说。因为小说有故事、有情节，会吸引我们进去。小说会让我们对未来、对世界发生什么事情是有兴趣的。因为小说所描述的世界上发生的事情嘛，所描述的是人这些事情嘛，喜欢看得多，表示他对世界是发生什么事情是有兴趣的啊。看得越多，越有背景知识，学习越多。课本纲要怎么考怎么忘，怎么背怎么忘，只看课本，对学习是完全没兴趣。所以为什么一定要让孩子看小说？这是很重要，而且，但是课本这种缺点很难改变，因为假如我们认为孩子离开小学、离开国中，对于我们宇宙万物古往今来，将人类的努力的历史做法律、政治制度都有大概认识，我们做的课本都只变成纲要而已。所以我想，我们没有办法改变事实，因为假如这是课本的作用。课本认为我们离开中学，对于宇宙要做东西有大概的认识，课本就只能变得很难看。最难看是谁都救不了的，你再厉害的人都没办法写得好看，真的没办法。今天假如再厉害的作家让他说，你这么会写文章，你还帮我写教科书，可是我只能让你用400字把《三国时代》全部把它写完，你就写好看吗？400字要把《三国时代》所有东西把它包括进去哦。我们只能剩下连在小说的名字嘛，很难看，了解吗？所以课本的最大的麻烦就是它又有字数的限制，它必须在一个很小的篇幅里面交代完一整个学问，所以它只能被迫变成纲要，很难看，绝对难看。那难看是谁也救不了，神仙救不了的，我们改变不了的，我们只能去弥补。所以弥补就是说，我们要找到相关的小说、相关的影片，激起孩子的热情，让孩子进入到阅读世界。让孩子对学习是有兴趣的，我们绝对不可能通过课本让孩子有兴趣，是不可能。我们要承认这一点，我们承认这一点，我们才能够找到不同的东西来弥补它嘛。我们假如要从课本改变成课本好看，我们是花错力气，
因为课我们不可能好看，我们绝对不要再花力气把课变好看，因为这不可能的事情，对。所以我们的去弥补，从其他角度来让孩子对世界发生有热情的，包括支持世界，包括透过小说。所以我其实，在很多演讲里面，也特别对阅读是有是我觉得蛮关心的阅读的部分，或是透过影像的阅读来让孩子重新点燃对世界的兴趣。我想这些都是我们可以使用的工具也是我这些年来写了很多书里面的很重要的一点。